过度呼吸会大幅降低二氧化碳的浓度，而二氧化碳是人体天然的支气管扩张剂、抗组织胺与肌肉松弛剂，所以工作上需要大量讲话的朋友，许多都容易咳嗽、过敏、气喘、声音沙哑等呼吸道的症状。透过减量呼吸，提升二氧化碳浓度是彻底解决的好方法。想知道更多，欢迎加入YouTube频道，疗愈身心的勇气。每周三晚上7点，由林彦章医师一言的直播节目，如有需要可线上讨论。